是全台最大规模的公办都更投资案，高雄亚洲新湾区特茂先正式签约启动，将在5.3公顷的基地打造这商办空间以及面港豪宅。未来落成之后，房仲预估这单坪成交价有望突破70万元，成为高雄的豪宅之王。动作，请签署。高雄亚湾区特茂三正式启动，签约典礼上最大亮点，请来日本建筑大师安藤忠雄设计打造特茂三，民间投资规模高达776亿元，创下全台公办都更史上最多，商办住合一更将让亚洲新湾区奠定高科技新创优势产业地位，成为高雄市转型的一个钥匙。届时特茂三将新建起面海豪宅，有机会挑战高雄单坪房价龙头。以高雄现况来说，今年上半年豪宅榜前两名分别是农十六金城天赞单坪成交价61万，以及位在美术馆特区玉皇苑58.9万。话题不断的亚湾区，未来特茂三豪宅完工，上看单坪70万，有望跻身成为高雄豪宅王。亚湾区市府领头规划面港湾豪宅，一栋一栋新建，除了气派大坪数，外观造型白天到黑夜都很讲究。顶楼光环设计，整栋大楼主体外墙打上波浪律动般光影，浮动在半空中，以黑夜为舞台，成为亚湾区最闪亮建筑。照明设计更获得了美国缪斯设计的金奖荣耀，实至名归啦！真正啊，既然外国人拢肯定的金奖，有停红灯的都会抬头看一下。光线本身对我们来讲是一个很好的建筑材料，灯光照明从街道走向高空，夜幕低垂，抬头远望，让城市之美缤纷呈现。记者高雄综合报道。